后来这个天气又够热，游泳池满满拢是人。虽然有救生员，但是嘛常常老高无注意到有人渡水。即卖有一项防渡水的装置，是一种感应的晶片，放伫个游泳帽仔内底。若是浸伫个水底超过30秒，就会发出着警告声，提醒救生员爱救人咯。听到警报声，救生员赶紧跳入游泳池内面。这修到一半，向阳感觉身体无爽快，煞昏去。热天一到，大人囡仔拢介意来游泳池。虽然有救生员咧待命，但是人一多咧，难免会疏忽。类似渡水意外嘛，经常发生。好在有这套预警系统帮忙，才会当争取更较多黄金救援时间。所以大家额头的话，你只要一溺水，风下去，不管你水多深，它也会发出讯号，你溺水了。这套防渡水的透过放入游泳帽的晶片发射无线信号，一旦发生意外，人面过浸伫水内，信号就断去，超过30秒会发出警告到智慧手柄顶面，到游泳池边仔银幕提醒救生员，希望会当伫2分钟内将人救起来。那只受水的人拢感觉真有帮助。比较心里比较有安全感。目前是全国第一套研发出来这款的防渡水设备，预警时间卖当针对每一个人的水性来做个别的调整，互省水加一道防护，降低意外发生的机会。